这头雄狮悄然无息地向正在进食中的几只猎狗发动了攻击，并且迅速地将其中一只猎狗扑倒在地，紧接着毫不犹豫地锁住了它的咽喉。作为草原纲常科战略合作伙伴，猎狗的实力本就不容小觑，它们机智且狡猾，常常以群体的力量对抗雄狮。然而这次雄狮选择了迅速的制服策略，集中全力将其中一只猎狗扑倒，以防被群起而攻之。其余的猎狗见状，早已吓得逃之夭夭。毕竟这头雄狮健康状态极佳，即便是一群猎狗，恐怕也不敢轻易对它发动进攻。在雄狮强大的锁喉下，猎狗的生命如同季节更迭中落叶的凋零，无声无息地消失在草原之中。这一幕不仅是对生死较量残酷性的直观展现，更深刻地揭示了雄狮与猎狗之间那种典型的竞争者敌对关系。它们之间充满了激烈的冲突和对立，同时也体现了自然界中的生存法则和资源竞争的残酷性。